睡很久吗？有一会儿吧。你做梦了吗？小时候我一旦有什么烦心事，我就躲到这儿来，假装周围一切都在听，把不开心的事在心里告诉他们。我见到你，我很开心。谢谢你来找我，我真的非常非常想你。醒来见到你，才觉得在做梦。我想一条围巾，天冷的时候你就拿出来围上，天热的时候你就摘下来放箱子上。夏天到了，你走吧，你可以飞得很远。刚刚睡很久吗？有一会儿吧。